鹅啊，哎，鹅啊，鹅啊，鹅怀，鹅怀，鹅回，鹅回，đơ ọ tọ tề tỏ quề tỏ đơ ọ tọ tọ đơ ọ tọ mo mo 啊，你们2位你们3个中年级不要以为这个简单哈，你们其实这个强化，对，先强化你们的音，你们会比其他的小朋友要厉害哦，好来，按张按，对，那是2个字结合跟分开，好不来，今仔日，明仔载，它是。我来讲吼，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好来，自己来，强，啊，有啊无？家己看吼，强，好棒！来，你练什么？喂，你练好啊？强，再来你来，强，好，即马搁回转来遮吼，用尾字哦，行。好，过来吼，过来换正手边吼，正手边是右边哦，右边来第一字，正手边第一字吼，第一字哦，生，学生的生吼，医生的生，真假的真，认真的真，好，看看有没有点哦，吼，看好你的喙齿有吐对顶悬嘛，吼，面，小等，面，好，上尾字哦，上尾字来，勇敢的勇，真勇，身体真勇的勇，来勇，好，今晚来。牙，好棒哦！这个音不好发哎，牙根啊，好，我跟华语说他那种啊，既爱会懂，33，小弟阿兄爱听歌，阿兄爱听歌，来42，小妹爱会读，23，阿姊爱听歌，好31，阿兄爱打球，12，小弟爱会读。
小弟爱回头。23，阿姊爱听歌，阿姊爱听歌，就是这样配，这样不断的练。我在家里就可以这样练哈。好，来，不来哦，来哦，听好。3是谁？阿公爱散步，阿公爱散步。来，23，阿母爱跳舞，阿母爱跳舞。来，4爱散步，那个是43呢？43呢？阿嬷爱跳舞，阿嬷爱跳舞哈。好，第1、2，阿爸爱游水，阿爸爱游水啊。那么第3呢？阿爸爱跳舞，阿爸爱跳舞啊，就是这样练习啊，不断的练就会讲了啊。好，下一页。好，来，阿公，背包，回去啊！你看，我在念你就不要按了嘛，我在按你做啥？回去看，阿公背包，阿公背包，阿公背衫，阿公背衫，阿公做啥？阿公做啥？再来哦。好按。来，现在换阿嬷来，阿嬷做啥？阿嬷，刚才讲的妈妈是阿嬷，不是阿母。来，阿嬷做啥？阿公买衫，阿姨买衫，阿母买衫。这是阿公、阿姨、阿母啊，阿公、阿姨、阿母，你拢做啥？买衫。阿嬷呢？做衫，阿嬷家己做衫。阿公、阿姨、阿母拢家己定位来爱用头，爱用头。好，这个头是什么？头就是乌的音，对不对？乌的音过来。阿爸塞车行山路，阿爸塞车行山路。阿母阿嬷煮汤用鱼肚，阿嬷煮汤用鱼肚。小弟上爱洗头毛，小弟上爱洗头毛。好，休息。阿母爱吃鸡头，这样啊，好。哥哥喜欢去美丽岛，阿兄爱去美丽岛，阿兄爱去美丽岛。好，这要不断练习啊！好，请看做地安歌，头啊是水果，头啊是水果，头啊问一下，请按过。第一句。不靠一个豆，哪个音是额外的音？请按。不靠一个豆，好，紫色的就是额外的音哦，额外的音来。对不对？不靠一个豆，来，阿婆地安波，哪个是额外的音？阿婆地安波啊。哪一个字是 O 的音？宝和胖。对，O，你是几号？12。好。过来哦，按出来。报啊不，对不对？头啊是机构，你讲。你讲。头啊机构。哪一个字是 O 的音？头啊是机构。不是呢。你讲。什么呢？头加够，按出来，好，对吧？来，头够，
最后一句，阿婆爱做给你多，阿婆爱做给你多，阿婆哪一个字？阿婆，半声哪个字？好了，你讲。阿婆爱做给你多，啊？阿婆爱做给。对，按哪一个字是二的音？哪个是二的音？阿婆爱没有爱没有，阿婆爱做给你多。婆爱做给你啊，对，给你多，我把它找出来哈，不错，按出来。伯爷爷。1号哈，你看。1号。好，多了哈。好来，绵绵讲这就好了。伯，阿伯，哥，给你哥。好，对，他会讲哈。老师可以按9号。47号。好，来，豆。阿婆地安婆，阿婆地安婆，头啊是水果，头啊是水果。阿婆爱做给你多，阿婆爱做给你多。为什么都不念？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头啊是呀豆，阿婆地安婆，头啊是水果。阿婆爱做给你多啊，给你多，头靠是条豆，阿婆地安婆，头啊是水果，阿婆爱做给你多，头靠是条豆，阿婆地安婆，头啊是水果，阿婆爱做给你多啊。花边。蚵仔饼，蚵仔面线，蚵仔饼。好，现在一个字一个字来哈，手边前来哦，来哦，听好，看我的嘴巴哦。请问老师的嘴巴是圆圆的、大大的是？上还是下？下。老师如果嘴角你就往旁边拉，好，上面的符号，来第一个好，看我的嘴型，好。如果你认为是蚵仔就连到这边，你认为是鹅啊就连到这边哦。来，好，第二个字，你看爸爸的嘴型这个是圆圆的哈，对。